各位朋友们，大家好。今天我们分享基调的空弦。我们如果把吉他的空弦按 C 调来处理，是咪拉瑞嗦西咪。我们一开始学吉他的时候就会学到这个。现在我们把它变成 G 调空弦，拉瑞嗦哆咪拉。为什么这就变成咪变成拉音呢？比如说拉西哆，这里的哆啊原来是 C 调的咪发嗦，嗦变成哆那就是 G 调了啊 ，C D E F G G 调，所以拉略嗦哆咪拉。然后呢，我们就学一个五声音阶哈，拉哆拉拉哆。哎，这个就是五声音阶啊，基调的五声音阶。拉哆咪嗦拉哆，咪嗦拉哆，哆拉嗦咪，嗦发咪拉。好。基调的五声音阶就分享到这，拜拜。